那这次已经是他的第4次拆股。如果英伟达一次也不拆股，那它现在一股的价格会超过美元。英伟达拆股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市场一直传言。欢迎回到辛巴成长和财商频道。最近股市最吸睛的事件，莫过于英伟达的股票进行10比1的拆分。作为 AI 龙头股，英伟达的股价已经冲上了1200美元，市值超越苹果，成为全美第2大公司。根据这次的拆股计划，本周4收盘后仍持有英伟达股票的投资者，在周5收盘后会获得9股额外的股票，股价也会变为原来的1/10。6月10日，也就是下周一，英伟达将开始以调整后的价格交易。拆股之后，英伟达的价格是涨是跌？拆股对股价的长期走势有什么影响？英伟达会问鼎股王的宝座吗？别着急，今天这期节目我先用前半部分来详细讲解拆股的概念和影响。在节目的最后，我也会针对英伟达最近的拆股行为进行一些讨论和分析。拆股指的是公司将现有的股份按照一定的比例分割成为更多的股份。例如，如果一家公司的流通股实施1拆10，那么股东手中的每一股将变成10股，单股价格也相应的会降低到原来的1/10。这样一来，股东手中股票的总市值保持不变。通常并非所有的公司都会进行拆股。一般而言，当公司的股价上升至较高水平时，达到普通投资者认为的单股价格过高、难以交易的程度，公司就可能会考虑拆股，目的是为了通过降低每股的交易价格，使股票更容易被投资者购买。美股7巨头都曾经多次的拆股，英伟达曾经在2000年、2001年、2006年、2007年和2021年都进行过拆股，那这次已经是它的第6次拆股。如果英伟达一次也不拆股，那它现在一股的价格会超过57600美元。拆股并不影响股东的持股市值。假设你原来持有10股英伟达的股票，单股的价格是1200美元，那么总市值就是12000美元。执行拆股之后，10股变成了100股，单股价格也调整为120美元，那么你持股的总市值依旧保持在12000美元。这很像一个数字游戏，对不对？所以拆股的意义又在哪里呢？拆股对于公司、投资者和市场会产生4个积极的影响。第一个影响就是可以增加股票的流动性。在拆股之后，虽然总的市值不会发生变化，但是较低的单股价格可以增加股票的流动性，使股票更加容易买卖。这对于提高市场对公司股票的关注度和交易量都是有益的。那第二个影响就是在拆股之后，股票的单价会更低，会吸引更多的投资者购买。那在短期内会提升股价，也会推高公司的市值。那第三个影响就是拆股往往传递出的是业绩增长的积极信号。换句话说，就是公司认为股价已经高到需要拆分才能保持股票的吸引力。那这个信号往往会被市场解读为公司对发展前景的自信表现。第四就是拆股会对期权市场产生直接的影响，尤其是在期权的执行价格和合约规模方面。拆股后，期权的执行价格会按照拆股比例进行调整，同时期权合约所代表的股票数量也会相应的调整。这种调整是为了确保期权合约的价值不会因为拆股而受到影响，保持合约的公平性。期权不能像股票那样一股一股的进行购买，一个标准期权合约通常代表100股股票。这就意味着在拆股的前后，投资者通过期权拥有的股票数量保持一致，但是成本显著不同。这样讲好像还是比较抽象的。那我再来举一个例子。英伟达在拆股之前，假设一张看涨期权的价格是300美元，拥有100股就需要3万美元。那在进行拆股之后，相同的看涨期权假设调整为30美元，此时拥有100股的成本降至3000美元。这种调整就大幅降低了进入市场的门槛，使散户投资者可以以更低的成本参与期权交易，同时面临的最大潜在损失也相应的减少，从3万美元降低至3000美元。尽管期权投资的风险较高，最高会导致全部本金的损失，但是在拆股之后，由于期权的成本降低，使得投资者可以以较少的资金参与，同时也降低了潜在的风险，让这样的风险变得更加容易被接受。英伟达拆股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市场一直传言英伟达即将被纳入道琼斯工业指数。道指反映的是美国股市主要工业公司股票表现的价格加权指数，它通过将30家大型上市公司的股票价格相加之后，再乘以一个调整因子来计算。道指成分股的入选标准非常的严格，包括拥有良好的声誉、展现持续增长、能够吸引大量投资者的关注，并具备行业的代表性。
作为全球芯片巨头，英伟达显然符合这些标准。由于道指反映的是股票的价格加权指数，而目前道指成分股中价格最高的是联合健康，每股价格不到$500。如果英伟达以超过$1200的价格入选道指，就会造成指数严重偏离。但是在拆股之后，英伟达又重新变成了一只百元股，就不存在这样的问题了。良好的公司业绩是拆股的基础，但是市场上有一只业绩出色的股票，自从上市以来从未进行过拆股，那就是股神巴菲特的公司伯克希尔的 A 类股票 BRKA。BRKA 的股价已经超过了$62万。虽然有些券商是支持碎单交易的，但是碎单交易有非常多的限制，因此 BRKA 的高股价已经把大部分的投资者都拒之门外。巴菲特认为高股价能够筛选长期投资者，避免短期的投机行为，从而维护了股东结构的稳定性，有利于公司战略的长远实施，也减少了股价因为大量买卖而产生的波动。BRKA 的高股价也让它成为了市场上独树一帜的存在。刚才讲到 BRKA 不拆股的原因之一，就是为了避免股价因为大量买卖而产生的波动。历史数据显示，通常在公司宣布拆股之后至实施拆股前，股价会出现一波上涨行情。英伟达自5月23日宣布拆股以来，其股价已经上涨了20%。富途摸摸的数据进一步表明，在英伟达过去的5次拆股中，宣布拆股消息直至正式拆股期间，4次的股价都有显著上涨。那这种上涨趋势主要是市场将拆股视为管理层对公司未来前景的信心投票，因此产生的正面预期会吸引投资者增持股份，提高股价。然而在拆股实施当天，市场对这一事件的预期通常已经反映在之前的股价上涨中了，因此在英伟达之前的5次拆股中，拆股当天股价下跌的情况出现了4次，这反映了市场在利好出尽之后进行了价格调整。然而在我看来，拆股对英伟达的长期股价走势的影响是有限的。股价和市值的核心决定因素在于公司的基本面，包括经营状况和财务表现，而拆股本身并不对这些基本面因素造成改变。英伟达从业绩基本面来看，公司在最近一个季度的总营收达到了$260亿，这是1年前的3倍多。作为美股市值第2大的公司，英伟达在未来很难再持续实现3位数的增长率，但是高速的业绩增长已经成为华尔街的普遍预期。英伟达的最新产品 Blackwell 已经开始量产，更为关键的是，公司已经宣布了未来产品更新的计划，包括在2025年推出 Blackwell Ultra、2026年推出新架构 Rubin， 以及2027年推出 Rubin Ultra。这一连串的产品更新计划展示了英伟达在人工智能领域的强大竞争力和技术护城河，在市场上无法找到匹敌者。因此从长期角度看，英伟达的股价有潜力再创新高，其市值超越微软，成为美股领头羊可能只是时间问题。然而在当前市场热烈的投资氛围中，盲目追高英伟达股票并不是明智之举，更稳妥的策略是等待股价回调时再逢低布局。需要强调的是，股市投资存在风险，以上分析仅代表个人观点，不构成具体的投资建议。投资者在做出决策前还是应该进行充分的研究和考虑。好了，今天的分享就是这样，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